香港区块链协会的共同主席，也是全球区块链投资联盟的创始主席，还有呢就是 SuperJ Capital 的创始人。我叫恩德徐。那么我的获奖感言呢是呢，因为我们在全球呢有呢这个很多的业务，然后呢领导着这个来自全球各地的这样一个不同的这个国家啊，不同的这个人的这种管理方式，那么很荣幸呢能拿到这个领导力奖，这个有助于呢我们更好的去呢这个推动全球的这个员工的管理，它将会呢进一步来推动呢我们更好的有效的进行了组织变革，以及呢提升我们的管理的效率。